3名宇航员正在修理哈勃望远镜。这时，太空总署传来消息，一颗在轨卫星被流星击中，产生的碎片刚好与他们在同一轨道，需要他们立刻回到探索号并返回地球。接到消息的他们立刻停止手中的工作，准备避险。而此时，零星的碎片已经朝着他们飞了过来。慌乱之中，艾丽的固定器却怎么也打不开。此时，越来越多的碎片飞了过来，后方的队友也因此丧命。承受不住撞击的哈勃也与航天飞机分离，艾丽也跟着失控的飞机开始旋转。随着再次被击中，折断的机械臂带着艾丽飘向太空。危急时刻成功解开了机械臂的固定器，却也将自己甩向了宇宙中。巨大的离心力让她无法控制住自己的身体，高速的旋转根本无法辨别方向。待到艾丽重新恢复意识，发现自己早已飘进了宇宙中，与队友的信号已经中断，失去了联系。由于之前剧烈的呼吸，导致氧含量还剩下10%。随着光芒褪去，失控的艾丽飘到地球背面。就在这时，队长成功的与她取